有最索千金称号的何超莲，今年四月和内地男星窦骁公开恋情，两人一直都比较低调，很少公开谈及恋情。不过呢日窦骁忽然一反常态，在 IG 度分享日前和超莲在马尔代夫旅行的相，两个人在沙滩上面骑博马，窦骁仲好绅士咁样跪低帮超莲绑鞋带添。看来广大男士又多了个学习对象啦。不少 fans 留言说他们很幸福，还有网民向窦骁催婚添。赌王家族呢排好事连连，不知道下对公布喜讯的会不会就是超莲他们呢？